怎么少一个人？快来扶我，快来扶我！这怎么匹配的呀？跟我们匹配一个菜鸟。美丽，你去扶一下他。哎呀！大哥，给我把球吧。叫谁当真了？菜鸟影响我发挥。美丽，给我把枪吧。你怎么还没有枪？谁说？我说了，我不是菜鸟。这开局的十几分钟，你的枪呢？给我把枪啊！不给，不给。不给是吧？不给，我自己做一把。你要是做出来，这队长你当；你要是做出来，我就叫你爸爸。行，你们给我等着。切，美丽，你练。哇，这都是你做的？我操，无情！菜鸟，你这做的也太好了吧！你的动手能力太强了吧！我还是不是菜鸟？我是你们的队长，叫爸爸。是队长。爸爸，既然你有枪了，那咱们就开始吧。还有一队，这还差不多。走，咱们继续，加油！加油！点击下方抖芽视频关注一下呗。